在这条地球裂缝下钓鱼是种什么体验？这里是钓鱼人的天堂，世界第一高桥横跨于这条峡谷之上，这里有随处可见的野生猴群，在绝壁上更是有无数个野生迷窟，还有上百座天然形成的野生瀑布。这就是发源于乌蒙山脉的北盘江水系。据说在峡谷之下这片无人涉足的地方，栖息着上百种鱼类，其中就有我苦苦追寻6年的米吉翘嘴和随处可见的大腿鳟鱼。辗转15个小时，终于抵达了这里。现在的坐标北盘江，站在我身边这位呢是本地的钓鱼大佬罐头兄弟，也是我这一行的向导。这次来的话，我主要有2个心愿。第一个就不用说了啊，米鞘啊，对，看你那个视频就是天天钓那大米鞘。对，这边米鞘还是很多的。还有一个就是，我听说你们这边有一种特别漂亮的鱼。对，99%钓友都没钓到过的。还有就是大腿鳟嘛，也是很多。今天你先带我去钓什么鱼呢？今天我们先去钓大腿鳟啊，然后钓青竹鲤嘛，然后明天我再带你去解锁米鞘。我挺氪的，那没问题啊，多的是，多的是就行了。此次我俩将借助这艘皮艇在峡谷里穿梭。听说你的船在北盘江是出了名的快啊！出了名的沉得快。我去，不会吧，兄弟？还好，只是虚惊一场。好多猴子在那。慢了，一定要离他们远一点啊！这些猴子有攻击性，他们会从山崖上面往下推石头。刚才有石头从这咣咣咣咣掉下来了。这3只是河水猴和1只放哨猴，峡谷中处处透露着野性，看来这次是来对地方了。青竹鲤和大鳟鱼就躲藏在岸边的岩石和水下的枯树结构处，所以白天气温高时，我们就沿着岸边搜索。这鱼类资源我言名不虚传，据说这种15克鳖在这很好用，钓法也很简单，就是快速打频率。哎呀，兄弟们，在这种美景之下钓鱼，时间过得飞快。我的意思是一口也没有啊！现在不对呀、这边的话现在12点了，这太阳都还没出来，我感觉不正常。钓友说，可能因为天气原因，鱼的活性不高，于是准备带我前往峡谷深处，那里的鱼野性十足。罐头说这个位置专出大货，他都不钓了，直接让给我钓。来了。菲菲公主，哎，爱妃呀，爱妃，你领我来的地方是不是都是爱妃啊？不应该呀！我在这条江里已经很久没空过军了，今天我有种不祥的预感呀！真的假的？我说真的啊，我已经很久没空过军过了。我一直以为钓不着鱼是我的钓技有问题。这不怪你啊，你抛的也准啊，各方面的都行啊，看着还是你时运不佳呀。我俩这频率可以说这个岸边每一草一树每一块石头旁边都搜了，但是就是一口气。鱼都不知道跑哪去了。面对这种异常的鱼情，本地钓友也被难住了。看来不拿出看家本领不行了。来吧，鳟鱼、青竹、鳟鱼、翻滚，在用饵和控饵上做出调整后，终于是对接上今天的鱼情了。真漂亮！哎呦我去，哎呦我去，抓不住，这鱼真有劲啊！放了吧，太小了，这不是目标啊。咱还能钓着大的吗？肯定能啊！谢谢你，让我们重燃希望啊！就是我们俩之前呢钓的那个速度，控饵的速度啊和走船的速度不太契合今天的鱼情，找到方法了。青竹鲤、大腿鳟，不远了，只要是方法找对，我觉得很快就来了，只是时间的问题，对不对？这里奇挂无比，小半天挂进去20多个鱼饵。兄弟们，他来了！我去，我去，好有劲！这啥呀？青竹鲤吧？我去，这么大！哎，这不是鳟鱼，不是清波。清波，哇塞，好肥呀、这鱼！怎么感觉介于那个鳟鱼和青竹鲤之间的一种鱼？对，很少见吗？这个？首先，北盘江这种鱼也是泛滥成灾呀。这个吃鱼生行吗？也可以。我们俩改变了刚才的钓法和战术，立竿见影。但这也不是我的目标。这个能有多少？3斤左右。一会儿就回去尝一尝这个清波到底是什么味道。我就说我不氪吧。钓这些鱼的话，你还可以。钓米鞘，我就要领会一下你的厉害了。现在鳟鱼、罗非、清波都钓上来了，还差一个青竹鲤。看到没有？跳底啊！我靠，有点大，进结构了。进结构还在，鱼还在。
挂树了，我放点线，缠到树上了，没了。其实刚才你中的那条鱼，我看它背也是宽的，有点像新竹啊！我去，你别说了，兄弟，我他妈大腿都拍肿，我刚才要站起来就好了，坐着没有角度顶它。没办法，因为那里有树枝结构。算了，不必理会，在这资源下找对钓法，就等于有钓不完的鱼。顶出来！哇，大腿鱼！切了。这就是大腿鱼啊，这个。刚才就是这个饵总挂，线有伤。这条大呀，刚给它从结构里顶出来，它又一发力要回去，结果断了。没事儿，我心态最好了。本想着傍晚窗口期狂拔一下，但结果万万没想到。接近窗口期，突然起了一阵妖风，后那个电推都带不动船了。大风大浪出大鱼啊，兄弟们！瞬间，本来上鱼的岸边吹满了杂物，连下竿地方都没有。就说这风是不是你带来的？不好说呀。上次来北盘江就带来了一阵东北风，这回又是老大风了。我觉得这风就是你们带来的。还真别说，不是啊，这咋钓啊？这全是树杈子、草叶子啊！回去吧，这风太大了，顶不住了。我不甘心呐，兄弟。鲟鱼不好钓了呀，这么大的风。不行，明天我领你去个更好的地方吧，那个地方鱼情更爆炸。还有好地方啊？对啊，回去给大家尝尝清波鱼，鱼生怎么样啊？先把新鲜的鱼鳃尾切开，放血处理，天下鱼肉精华部分，皮直接整张吃掉。清波看上去肉质不错，趁他不注意，切成厚厚的薄片。高端的食材只需要最简单的料，广西口味配料太多，我选择直接开嚼。可以啊，没关系的。完了，兄弟们翻车了！这鱼一股青苔味，就是青草味道，感觉像是吃了一口草。现在时间来到了第二天，今天换了一双鞋。以前呢，大家说空军1号不能穿这个鞋，现在我发现，人这不是耐克吗？能耐得住克呀！有没有知道这是什么东西的老铁？能吃不？这就是你今天带我解锁米鞘的地方了。对啊，就这里。那解锁了，你那万魁是必须留给我哟。我说话算话。今天降温了，你觉得翘嘴有把握吗？那肯定有，今天肯定狂口啊！狂口。本地流传一句钓语：冷钓翘嘴，夜钓君。今天是来对地方，这里是昨天峡谷的上游，地貌也发生了变化。这段主要是翘嘴贼多，再借助高科技，想不解锁米几都难。钓了3个，然后打跑4、5个，是米级的呗？一天，对，一晚上打跑4、5个，还上了3个。对。米鞘基本上就在北盘江结束了，下一个挑战什么，请兄弟们帮我出主意。想看我干大杆鱼，还是鲟鱼，还是打黑？打黑有点遭罪啊，尽量别推荐。看看什么叫资源。刚到地方，我这一杆下去，铁板直接把鱼砸晕了。追得好猛啊，这么猛！什么？你是不是砸到他头了？对，上来这样。我发现了一条大翘嘴。对。不对呀，他拐了。现在翘嘴是看见不少，就是我们的饵抛下去，他们就躲。我们又换了个新标点，老冷了，巨冷无比，呼呼刮风。我去，刚才差一点。你的饵是不是带地啊？怎么一下去鱼就跑了？我也不知道。众所周知，傍晚才是上鱼的绝佳时机，也就是现在。钓友带我来到他的秘密标点，从航行记录上就能看出，他来了无数次，换了4个标点，但是不着急呀，急死我了！后半夜了，一条没有啊。你说我难不难受？你这钓翘嘴可能有点说法哦。怎么了？刚才一条大鱼准备吃了，小鱼过来解口了。他过来把饵给抢了，我觉得有说法。不必在意，这些都是段子。接下来，请欣赏聚焦时刻。发现一条米级的啊，史前巨鞘，但这条不给反应，可能没到它开口的时间。这条米级米鞘3号出现了，兄弟们，这个大米鞘就藏在这个树下面，真的是每个地方的鱼情钓法都不一样。兄弟们，巨鞘，我的饵正在靠近它。对，小度。你下次钓鲟鱼找我吧，钓翘嘴别找我了。振作起来呀！那倒不，我已经尽力了，这个没打过龟。今年呢？今年我来了6次还是7次，从没打过龟，这是真事儿。他们都说我钓不到翘嘴是演的，说我故意钓不到，不是演的。我们俩演，我不能演12个小时在水里面，兄弟们，13个小时冻得跟狗一样。对不起，是我克你的，是我这边没带好。是我克了你，对不起，是我的问题。其实总结下来，今天的鱼情总体来说呢，还算是非常拉胯。原因呢，也就是因为什么呢？降温，主要是因为降温。不，什么原因你自己再出去浪一圈啊？准备再去浪一圈。那咱俩不就此别过了吗？注意安全啊，自己。因为我要赶飞机，不得不走了。而钓友瞬间化身为时间管理大师，非要再出去碰碰运气。这样可万万没想到，我5点走的，他6点就给我发了信息。这个你看，你才刚一走，我就搞了一个米级。你这方式还不是开玩笑，是真的坑。
这比杀了我都难受啊，兄弟们。